还记得 Sega 那一台又黑又大，上面印着16 bit 的经典主机 Mega Drive 吗？如今这一台主机上的经典作品也敢搭复古热潮，让玩家可以在 NS 平台上重新回味喽。Sega Mega Drive Classics 是集合了 MD 上50款经典作品的大合集，除了招牌的音速小子之外，包括兽王记、战斧、格斗三人组等动作游戏，梦幻之星和光明与黑暗等 RPG 作品，星际大争霸、太空哈利等射击游戏，以及 VR 快打和超级忍等等老玩家们耳熟能详的作品，通通都收录在这个大合集之中。除了50款经典作品之外，游戏也新增了各种滤镜功能，画面延展，并对应奖杯和成就系统。更特别的是，为了因应这些老游戏们的高难度和无法跳过的读取画面，游戏甚至加入了倒带快转的功能。玩家只要是按下这两颗按钮，就可以随时倒回前几秒的进度，又或是快转到后面一点的画面，完全可以按照自己的节奏尽情品尝这些令人怀念的老作品哦。甚至除了原本的单机双人之外，游戏还加入了连线多人游戏的功能，方便玩家上网寻找另外一位同好一起怀旧。如果你也曾经是 Sega 教徒的一员，那么这款 Sega Mega Drive Classics 绝对能够让你尽情回味那些年的精彩时光哦。